为什么有些日系车超车要把空调关掉？其实这不是一个梗，关空调超车真正有用。这个黑色的是空调皮带的驱动轮，连接着发动机曲轴。空调压缩机的动力直接来源于发动机曲轴，所以开空调不仅会增加油耗，同时也会影响动力。自吸发动机尤为明显，空调压缩机的功率一般在5000瓦，而很多 1.5 自吸发动机2000转时，功率不到30千瓦。开空调就相当于损失了20%的动力。大众这款 1.5T 发动机在2000转时功率接近60千瓦，所以开空调对动力的影响比较小。最后评论区说说你超车时关闭空调了吗？